二，嗯，你觉得人这一辈子什么才是最重要的呢？我觉得自己的孩子是最重要的。现在你是觉得孩子才是最重要的是吗？嗯。今天我看了一篇文章，他是这样写的：三岁那年，我紧握着手中的棒棒糖，坚定地认为那是最重要的。五岁那年，我花了整整一个下午逮住那只蜻蜓，那一刻它好像是最重要的。七岁那年，我看着同桌手中的奖状，带着羡慕和一点点嫉妒，我觉得那也许是最重要的。九岁那年，阳躺在树荫下，阳光斑驳地洒在脸上，一个悠闲的暑假于我而言是如此的重要。十三岁那年，我意识到重点高中的录取通知书对我人生很重要。十三岁不是读小学吗？十六岁那年，坐在教室里，微风穿堂，盯着前排姑娘的马尾出了神。忽然觉得，就这样子一直下去，也不错。十八岁那年，我日夜苦读，求神拜佛，只为了一张大学录取通知书。二十二岁那年，告别校园，懵懂地踏进所谓的社会，一份工作又成了最重要的东西。二十四岁那年，迎来了我的婚礼，我看着满堂宾客和我的新娘，她当然不是我十六岁那时的那个姑娘，心中总觉得有些遗憾。不过那一刻，我的新娘就成为了我最重要的人。你的新娘？傻瓜，是这个作者。二十五岁那年，我和狐朋狗友推杯换盏，吹牛打屁，不谙世事的年纪，只觉得面子最重要。二十六岁那年，我焦急地等待在厂房外，啼哭声打破了宁静，我知道更重要的来了。三十三岁那年，被房贷和车贷搞得焦头烂额，我觉得钱可太重要了。三十六岁那年，一生强硬的爸爸开始征求我的意见，那一刻我猛然意识到他终于是老了。三十八岁那年，妈妈再也没有训斥过我，而是不厌其烦地唠叨，还带着些小心翼翼，我知道她也老了。又是三十八岁那年，儿子不再黏着我，他有了自己的伙伴，自己的生活，我知道此后的一辈子他只会不停地远离我。那年我恍然，可能时光才是这世上最重要的东西吧。四十岁那年，看着乱七八糟的体检报告，我才想起我从来没有觉得自己重要过。四十五岁那年，浑浑噩噩度过了半生，听着啤酒肚在工位摸鱼的时候，回想起年少的梦想，我从未觉得梦想如此重要。五十岁那年，看着儿子和一个还不错的姑娘步入了婚姻殿堂，我眯着眼看着台上的儿子，不知道新娘是不是他十六岁时爱上的那个姑娘，但还是觉得儿子的幸福比我的幸福更重要。五十五岁那年，我气喘吁吁地跟在孙子后面，生怕他摔跤。那一刻，我从未给予孙子远大的希冀，他平安快乐便是最重要的。六十岁那年，我将父母葬在了一起，年纪大了，很多事也便看开了许多。我没有流泪，
只觉得爸爸的责骂和妈妈的唠叨在那一刻无比的重要。70岁那年，妻子终是先走了一步，儿子儿媳事业有成，孙子在外地读大学，我只能无所事的在大街上闲逛，莫名觉得妻子可比那些广场舞的大妈重要的太多。75岁那年，在医院里，医生让我出去，单独留下我的儿子。我明白时间不多了，趁着这功夫，我给孙子打了个电话。我想告诉他，如果你在16岁的时候爱上过一个姑娘，可千万要握紧，就像握紧3岁时手中的棒棒糖一样。思来想去，又觉得多少有些为老不尊了。电话接通后，我只说了一句：“爷爷想你了，有空来看看我。”医生安慰我说：“问题不大。”我笑着告诉医生：“人生没有大问题，其实把日子过下去是最重要的。”76岁那年，孙子回来看我了，但他看到我奄奄一息的样子，心里多少还是有些别扭。儿子儿媳守在旁边，泣不成声。我没有多余的精力思考什么最重要了，我只想着后事要从简。儿子儿媳年纪也不小了，身体罩不住。孙子刚刚参加工作不久，请假也不好，别给领导留下坏印象。正想着，不知道哪里吹来一阵风，迷了我的眼。睁开眼，爸爸妈妈牵着手，脸上挂着我最熟悉的笑容，他们都是年轻时的样子，张开双臂示意要我抱抱。我好想他们啊，所以我毫不犹豫地跳下床，向他们飞奔而去。奔跑中，我变成了60岁的样子、50岁的样子、40岁的样子、10岁的样子，直到变成3岁的样子，他们终于又能抱起我了。我向他们点点头，他们也笑着点头，带着我转身离开。我回望一眼儿子儿媳和我的孙子，他们抱着60-70岁的我嚎啕大哭，虽然不舍，不过没有关系，我知道他们依然可以过得很好。所以什么最重要？什么都重要，但又不是非也不可，因为你曾经认为最重要的，总有失去的那天。遗憾总是人生的常态。像他说的那个叫什么，好好生活下去最重要吧，是吧？对。所以现在的你觉得还是才是最重要的，而我现在的我觉得你才是最重要的。其实这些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们好好的把每一天过好，好好的活下去，好不好？这作者写的挺好的，仿佛看到了以后的自己。那我们去，正好在街上，我们去超市买点东西回去吧。啊，嗯。